哎，这个艾克莫，这个上了有多久了？啊，加上等待器官移植的时间，总共七天。好，七天。好，尽量让艾克莫走出手术室，<对>这个参与到急重病的抢救当中来，这对医院的急救快速反应体系的建立具有重大的意义。哎，小初。 老师，嗯嗯，嗯领导，我给您介绍一下啊，夏初，军医大高材生，毕业才两年就拿到医师执照了，而且完成了规培，之前在我们科做的专培，表现非常优秀，是吧，陈主任？现在在急诊呢，整个参与了刘然的抢救工作。那、啊、我知道他。<laughs> 过去两周啊，我在医院的各科室和窗口进行体验式调研的时候啊，我碰到过你一次啊。<laughs> 那一天呢、啊，他浑身都湿透了，手里拉着一个装有移植器官的保温箱，跑向手术室。还记得吗？原来是您啊！是啊，是啊。 哎呀，小姑娘看上去柔柔弱,弱弱的，可就干起事情来倒是风风火火的。哎呦，<好>您还不知道我们医院吗？我们这儿啊，女人当男人使，男人当牲口使。<laughs> 这话说，他 <laughs> 是最能豁得出去的。老师，您别这么夸张，我只是完成了我的本职工作而已。嗯，好，好了，我们去看看病人吧。好，好，再见啊。<laughs> 午休的时候，来一趟我的办公室。我的领导。对对对对。哎，陈主任脸色都变了。张老师后台硬，手速做的又漂亮，主任拿他也没办法。我看最漂亮的还是夏初吧，把张老师的魂儿都给勾走了。真的。他值得啊。 不是吗？对不起各位，张老师让我午休来办公室。刚才听到大家的谈话，主角好像是我。这应该不是第一次，也不是最后一次。首先，很感谢大家对我颜值的认可。的确，我是长得挺漂亮的，这一点毋庸置疑。其次， 张老师会把我介绍给领导认识，并不是因为我长得漂亮，而是因为我全程参与了刘然的救治工作，是我说服了他的大伯给他装上了 ECMO，也是我一路护送供体肺，从机场到了手术室。当你们在每天扯闲篇的时候，我在 EICU 整整陪了病人一整个通宵，直到他今天拔下 ECMO。我的工作理应被记得。最后。 我想用我自己最喜欢的一句话和各位分享，以及共勉：专业靠谱是最低成本的社交方式。一起加油吧！好了，我得回急诊了。对了，张医生回来记得替我转告他，我来过。 下面啊，有请宁江市医院协会会长，也是我们的老院长张立夫同志指导工作，大家欢迎。看到你，我很高兴啊！哎呀，这次调研呐、啊，我看了很多，也听到很多，但是给我感触最深的，就是那位叫夏初的住院医，啊。 嗯，大家请看，这是我偶然拍到的一张他的背影的照片。在这张照片里头，我看到了一个年轻医生的最可贵的品质：简单、纯粹，甚至有些纯粹的，有点傻气了啊。但是我想啊，恰恰就是这份傻气，令他敢于提出自己的观点。 为病人的权益据理力争，避免的沦为上级医生的附庸，在艰难的医学伦理环境中坚持一下，信守了一个医生的职业道德。哇，好可爱的爱心啊！你好一点啦。我们呢，平常总是说大医院、大医生，什么是大呀？啊，在顶尖的医疗技术。 和先进的仪器设备以及数量庞大的病例样本之外，我想啊，医院之大，两百准备，不单单在于对于病人的责任和大爱，更在于我们对待青年医生的态度。医院越大，越应该给予年轻人成长的土壤，还有上位的空间。请大家记住，一个没有青年的事业，注定是没有前途的事业。 而这也正是我今天与大家共同分享这张照片的初衷。原来直抒胸臆、不妥协的感觉也挺好。

夏初没事吧？中饭吃了没有？咖啡呢？就将就喝吧。他没事不代表你没事，你还是多想想你的问题吧。关于窃听器的事，我愿意承担一切后果。别的呢？ 别的，别的什么？龙爷为什么要对付我下手？那是老爷的命令。老爷为什么下这个命令？我不知道。你跟老爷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该说的我都说了。我不畏惧黑暗势力的威胁，坦白自己的过错，大胆检举，配合你们警方的工作。我不求表扬嘉奖，只求能早日能与我母亲团聚。你们要是不信，大哥随便调查。但是你得抓紧了，时间紧迫。 既然卓先生这么配合我们警方的工作，又提供了那么重要的线索，你的人身安全我们还是要保证的，所以就只能委屈你到看守所过夜了。那就有劳饶警官了。 你在这干嘛？我是来看鹦鹉的。上车吧。你下车。<唉>喂。哎，小叔。那个小雪来我不对了啊，你别担心。我知道。你怎么知道？ 啊！Uh, 我在他手机里加装了一个追踪程序。啊，是吗？是这样啊。鹏飞和小夏还在医院那边守着，夏初目前也没什么事儿，这个你放心啊。Uh, uh, 还有，我们通过街道监控追踪到龙云正往边境方向逃窜，也已经通知边防武警配合搜捕，但是目前呢，也没什么消息。哦。那卓然呢？还在公安局？没有。 在看守所，需要问话的时候，再把他提到局里来。老帅，他有没有交代龙一为什么要对夏初下手？他说他也不清楚。您相信吗？在 T 四这条犯罪链上，他能是无辜的？当然不信。我不是第一天当警察，我见过太多这种带有欺诈性和反社会人格的罪犯。他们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，往往不择手段。那个绰号叫“老爷”的。 为什么要在下属的身上大费周章？这背后一定有更深层的原因。卓然选择这个时候跟我们警方合作，至少有一点可以肯定：T 四内部的分裂正在进一步加深。三鬼和阿鬼的命案，多少都跟这个组织、跟背后的老爷有关。我们不管卓然的目的是什么，我们的目的就是找到真凶，查明真相。既然他现在想利用我们警方。 我们也可以反过来用它呀。行，您心里有数就行。呃，杨叔，我想麻烦你个事儿啊。说，你给小雪装的那个追踪仪，能不能给我搞一个？我们还是出去吃吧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，就吃医院食堂就行了。啊，都这会儿了，食堂没什么菜了、啊。哎。 晚上吃那么好干什么呀？不是常说吗？晚上吃的要像叫花子一样，那才好。<laughs> 行了，这几天呢，你们也绷得够紧的，这根弦。这个，我这没什么事儿了，你们忙你们的啊。行行行，忙。好，那一时啊，哦、替我们好好陪陪老领导。您放心吧。嗯、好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好,好，好,好,好，好、啊，好、啊，好。好，老领导，谢谢谢谢啊。好<了>老领导，辛苦你了。再见。这几天啊、嗯，慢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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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嗯、啊。 哎，行了，老领导，请。好嘞。这个臭小子，行，了，走吧。<laughs> 嗯，这个百草菇中毒患者的抢救啊，是一个很有价值的病例。手术和治疗过程中所遇到的问题，你们都要及时的总结，完了以后最好呢能整理成文。我哪有时间写论文呢？再说，我的理论水平也有限，所以我交给了夏初和另外一个住院医了。 回头论文出来的时候，您帮着推荐推荐吧。行啊，哎，小朱是个好姑娘啊，那可不是嘛，<laughs> 不光是人长得漂亮，而且聪明，最主要的，能力强。喜欢吗？当然喜欢了，我就喜欢这样的又聪明又肯干的朱元义。我是说，抛开工作层面呢，嗯？<laughs> 你别乱点鸳鸯谱啊！这，我对夏初就是吸财，绝没有任何男女之间的私情。主要是他不是我的菜。我看啊，你八大菜系都尝遍了，也没找到合你胃口的。爸，我实话告诉您吧，我现在已经遇到了一个啊。叔叔，好久没看见您了，哎、李娟。嗯。 要不是在楼下碰到小翟，都不知道您在这儿呢。我正好把饭给你们带上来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啊，谢谢啊，不客气。谢谢啊，不客气。哎，对了，张一石，你刚才说你已经什么来着？哎，对，你是你说，我已经遇到合适的对象了。真的？你你没说过吗？怎么没来得及呢？你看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 你明明知道叔叔阿姨操心你的终身大事，你有情况了，怎么也不第一时间通知他们呢？关解除。那正好啊，早点带出来给叔叔阿姨见见，省得像我们当初浪费时间、浪费精力，对吧，叔叔？一切经历啊都是人生财富，不会浪费的。不过能见上一面是最好。那就周末吧。 正好我有个朋友餐厅开业，环境味道都不错，我让他给你们留一个包间。那不太麻烦了吧？不麻烦，您去他那儿吃饭啊，是他的荣幸。<laughs> 回头还要请您帮忙在朋友圈多宣传宣传。<laughs> 行啊，我们老两口肯定没问题。不过，这张医生是大忙人，得看他呀。行，那我不陪您吃饭了啊，我去看一下周末有没有什么安排啊。哎。 叔叔，说说我去看看。臭小子，三十八了也没个正形、嗯。张一驰，你生什么气啊？啊，我是在帮你。我就不知道你折腾这么多事儿，你到底图什么？我嫉妒啊！我也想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女人能让你把她保护的这么好。有意思吗？没意思。那也得让自己彻底死心吧。要不然搭着对你的牵盼离开很累的。嗯、哎呀。 你别把自己说的情真意切的好不好？咱俩这么多年，谁不知道谁呀、啊？你看你什么态度？ 哎，诶张医生，刘然的情况不太好，你快来看看吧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张老师，刘然情况怎么样？三十九点八度，严重脱水。张、啊、医生，给然三天前的血报告有结果了。 动脉不动杆菌。根据以前的抗感染治疗经验和一些幸存者病例，我建议啊，咱们还是使用多年青素 E 来进行救治。这可是最老牌的顶级抗生素，一旦用上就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我知道，嗯、用吧。 注意监控用量和药物反应，尽快领老爷。你没在公司？啊？我出去联系业务了。买家那边没问题吧？都谈妥了，没问题。送货的人我也安排好了。 那接头点呢？就在黑风岭，到时候会以提示标志为记号。知道了。告诉那些村民，我会和他们家人一起等他们回来。是。老爷，人到了。让他进来。是。 车队追踪失败